于贵人，你干什么？于贵人，于贵人，于贵人！给我抓住他！别跑，抓住他！开门！开门！尔晴，在。依萍走了多久了？娘娘，您怎么突然问起这个了？时间过得好快。如果本宫没有记错，今天应该是她的7七之日。开门！于贵人，于贵人，快醒醒！开门呐！继续抓！开门！把门打开！把门打开！快点！快！怎么回事？有王宫走水了！快，集合所有人，立刻救火！走。永和宫走水了！快来人呐！永和宫走水了！永和宫走水了！快来人呐！给我抓住！救救于贵人！来人呐！快堵住他的嘴！快来人！堵住他的嘴！有人来了，娘娘。魏璎珞有谋害于贵人，就地格杀！快！拜见贵妃娘娘。这是怎么回事？本宫今日经过永和宫，本想顺路看看于贵人，怎知正巧遇见了魏璎珞等谋害于贵人，当然要将他拿下。先救于贵人，快先救于贵人！立刻去请太医。于贵人，于贵人，贵人，快呀！贵人，于贵人，你怎么了？先把人扶外面去休息。休息。魏璎珞，你立刻给我把事情解释清楚。我是奉皇后娘娘之命前来探望于贵人，结果我发现那个太监他要勒死贵人，我将他打晕，想要逃出殿外去求救，结果就看到了高贵妃。贵妃一看到我，立刻要杀了我。我是迫于无奈，必须要躲回殿内，
用烟引来众人自救。你浑身血迹，形色仓皇，我命人来捉你，又有哪些奇怪？倒是你，藏于殿内，宁死也不肯开门，行迹非常可疑。本宫当然有理由怀疑你要谋害于贵人，才命众人闯入，叫醒那个太监，编织幕后主使。来人，有谁把太监泼醒？说，是谁指使你杀人？说，是皇后娘娘指使我杀人的。本宫何时成了杀人主使，竟茫然不知？给皇后娘娘请安。若非本宫记得今日是宜嫔的忌日，担心于贵人会思虑过重，亲自过来探望，还不知道永和宫居然会这样热闹。皇后，您刚才听见了吧？这小太监亲口说，是您派他来杀害于贵人。把头抬起来。本宫何时指使你杀于贵人？皇后娘娘，不是奴才想说，是事情败露，奴才不得不说。你失去了嫡子，极恨于贵人怀上龙胎，便以内务府安排人手为由，将奴才安插在永和宫，让奴才除掉于贵人。今日是宜嫔的7之日，宫中不准祭奠，于贵人只好支开众人，奴才方才寻到机会。你简直是胆大妄为！娘娘，身体要紧。皇后娘娘，是非黑白，自有定论。是谁让你污蔑皇后？你要知道，这可是诛九族的大罪。呀！说，不说就砍断你的腿！皇后娘娘，您不将奴才杀人，奴才怎么敢有这个胆子？事已至此，如果皇后娘娘您不仁，那奴才只有一死，也绝了对娘娘的一片忠心。他持剑藏毒，一次进身亡了。大家都听见他刚才说的话了。皇后娘娘竟然为了一己之力，又谋杀于贵人和他腹中的龙嗣，真是太令人震惊了。若皇后娘娘要杀于贵人，又怎会让奴才前来探望？没准儿，皇后担心她一个人不行呢。贵妃是说，奴才是来监视杀人的吗？那也不是没有可能啊。这个太监身上大小伤口共有3处，颈项有一道拆肩留下的血痕，头部被花瓶砸得鲜血淋漓，额头那道青紫是我用力撞向地面所致。皇后娘娘既要杀人，又怎会派我前来阻挠？这个不是自相矛盾吗？也许皇后是派你来杀他灭口呢。若我要杀人灭口，又为何两手空空呢？不说没有匕首，就是连个棍子也没有。难道是皇后娘娘让我就地取材，用于贵人的花瓶来杀人吗？我来探望于贵人，特意带来了人参。敢问贵妃，您带来了什么？
贵妃娘娘带来了一群太监，凶神恶煞，不像是来看我，倒像是寻仇。你竟然敢怀疑本宫？以下犯上，给我张嘴！以下犯上是重罪，奴才自然不敢犯。但是同理，贵妃娘娘又怎能因一个杀人凶手的话，就随便怀疑皇后娘娘呢？难道是贵妃自恃身份贵重，才会肆无忌惮、信口开河？你一个狗奴才，谁给你的胆子敢对本宫这样说话？本宫认为，他说的每一句话都很有道理。贵妃娘娘，奴才想问你一句：你今日为何带了这么多人来永和宫？迟兰，贵妃娘娘本要去看布库，有心带小太监们去试炼一番。路过永和宫的时候，突然想来探望于贵人，谁知一进院子就瞧见魏璎珞神色张皇。这么说来，娘娘不过是一时误会，看差了。一时看差，就能随便污蔑好人吗？你算什么东西？难道让我们娘娘给你道歉不成？贵妃娘娘的道歉，奴才自然受不起。皇后娘娘倒是受之无愧。你都给我住口！高贵妃，你说呢？臣妾今日听信了一个太监的谗言，误会了皇后娘娘，都是臣妾的一时莽撞。皇后娘娘宽宏大量，请原谅臣妾。你不只是污蔑了本宫，你还差一点误杀了魏璎珞。好好回你的储秀宫，反思记过吧。走。都是奴才不好，今早贵人起来就神色不对，还是嘴里发苦，吩咐奴才去御茶膳房讨一碗红枣莲藕汤，奴才居然就信了，都是奴才蠢，差点害了贵人。好了，贵人有心想遣你走，理由多的是，你赶紧把眼泪擦了，不要耽误太医问诊。请皇后娘娘放心，贵人吉人天相，只是一时昏迷，并无大碍。贵人，贵人你醒了。贵人，于贵人。于贵人受惊过度，臣只能开一些安神的药，让她好好歇息。好，求求你别杀我，别杀我，别杀我！少爷，这药对外伤非常有用，早晚各擦一次。少爷为何躲避啊？男子不可直视女子身体，你自己擦药吧。多谢少爷。好疼啊！
好了，少爷现在可以转过身来了。我有话要问你。你问吧。今日你为何要点燃幔帐？你可知一个不小心，可能会烧死在殿内？我知道非常危险，但是在那样的情况下，这个是唯一能够引来众人的办法。少爷试想，如果我大声呼救，说高贵妃要杀人，谁还敢闯进永和宫啊？那些人，他们都怕遇上这样的事，就会装作听不到。但是宫中走水，可就不一样了，所有人都会进来救火。如此一来，我和于贵人就有可能得救。若大家还没赶到，贵妃先冲入了大殿呢？尽人事，听天命。如果老天真让我死，我也只好认命。你若真的是认命，就不会这么胆大包天，竟敢当面质问贵妃。若不是皇后娘娘在场，我也不敢这么做呀。我不过就是仗着主子狐假虎威罢了。我第一次听见少爷笑，这样也不妥啊。不妥。难道你额娘没有教过你，什么才是大家闺秀礼仪吗？我不是大家闺秀，我也没有娘。抱歉，我一出生，娘就没了。人人都说我命硬，不过没关系，姐姐就和娘一样，她是我生命中最重要的人。我不知道。生老病死，人之常情，有什么好抱歉的？多谢少爷的药，璎珞敏感五内。皇后一定还有事要问我，我先告退了。少爷认识阿满吗？不认识。看少爷的模样，像是认识阿满。我说过了，我不认识。那真是太可惜了。阿满，她是我的姐姐呢。奴才胆大妄为，差点给皇后娘娘惹下麻烦，请娘娘降罪。起来吧。是。今天若不是因为有你，这一盆污水，本宫算是洗不清了。皇后娘娘，奴才猜测，那个杀人的小太监是贵妃主使的，否则他不会来的那么凑巧，第一个就到现场。待于贵人一死，他们就会说于贵人是上吊自尽，将一切抹平。高贵妃不但杀人，还要亲眼看到于贵人死，可见她在宫中是多么的猖狂，肆无忌惮已经到了极点。只是她万万没想到你会先她一步阻止她的计划，她只得顺水推舟，把脏水扣到本宫头上。娘娘，咱们不如把这一切禀报皇上，由皇上来处置。
杀人的太监已死，证人没了，空口白牙，死无对证。更何况，此事于贵人也犯了大错。您是指于贵人祭祀宜嫔的事儿？于贵人和宜嫔生来要好，情同姐妹。宜嫔因他而亡，他心中定感不安。正逢宜嫔七夕之日，他遣走身边众人，独自一人留在殿内，为的就是祭奠故人。但是在宫中，只有紫禁城的主子才可享祭奠之礼。于贵人这样做，轻者说是犯了宫中规矩，说重了是公然诅咒皇上和太后。高贵妃就是笃定了这一点，才敢有恃无恐。所以为了保住于贵人，此事不可闹大。皇后娘娘心善，令人感动。本宫也不只是为了于贵人，更是为了她肚中的孩子。本宫真的不希望孩子一出世，面对的都是冷眼、谩骂和歧视。只是璎珞此次高贵妃失败，以她跋扈的个性，绝不会善罢甘休。本宫只是担心，她将来定会为难你。皇后娘娘，就算是没有这件事，贵妃一样不会放过我。那又有什么关系呢？娘娘恕罪，娘娘恕罪！没用的废物，连点事情都办不好。本宫怎么嘱咐你们的，你们是怎么办的事？一个小小的宫女都压不住，差点把事情闹大。每天好吃好喝的供着你们，还不如去喂条狗。贵妃娘娘，嘉嫔娘娘，快帮奴才求求情吧！快起来吧。贵妃娘娘，刚才的事情嫔妾已经听说了，您先不要动怒。不动怒？皇后手伸得太长，好不容易才把小路子安插进永和宫，知道于贵人每逢宜嫔做妻都要偷偷祭奠。本宫当初就说，不如直接戳穿他。是你说要斩草除根，才让小路子寻机动手。娘娘，这嫔妾也没猜到啊！那个小路子如此无能，连个宫女都压制不住。早知如此，还不如掀了他的盖子，让于贵人无法翻身。现在可好，不上不下，让人心里窝火。娘娘，您先别气恼，我们也不是全无收获。听说如今于贵人被吓得三魂没了七魄，那孩子能否平安出生还是个大问题呢。现在皇后那边安排太医轮番医治，整个永和宫啊都乱成一团了。话虽如此，但本宫实在是心气难平。什么东西？贵妃娘娘，这是八狗，小高大人特意送入宫中，给您解闷逗趣的。他还记得这个妹妹呀？哎呀，贵妃娘娘说笑了，这小高大人呀，可是成天惦记着娘娘。这只八狗就是他亲自训练的，您瞧。算他有心。这八狗一团雪似的，就叫雪球吧，着专人喂养，不许苛待。奴才哪儿敢呀！保证给娘娘喂的聪明伶俐，活泼可爱。先下去吧。是。
我们贵妃娘娘的福气可真是了不起。高大人如今是总管内务府大臣，江南河道总督，小高大人又步步高升，皇上接连赏赐，可谓是胜券正龙。有娘娘这份福气，这份贵气，还有谁敢和娘娘争锋啊？娘娘，您更不必为些小人着恼了。但是，皇上刚刚把张廷玉、鄂尔泰申斥一通，却又重用高家，这不是自相矛盾吗？这嫔妾也不知道啊。不过依嫔妾猜想啊，皇上这么做是怀了安抚之心，叫他们安心办事，为国尽忠。毕竟两位高大人是朝廷栋梁。那也是本宫父兄得力，皇上才会格外的重用。你猜猜，我刚才去干了什么？你不是去处理杀人太监的尸体了吗？对呀，剥了那混账的皮，把他丢到乱葬岗。可是我没想到啊，那家伙全身上下伤痕累累，尤其是他的脖子和他的头，2处伤口血洞似的。一个小宫女，怎么会有这样狠的心，下这么毒的手啊？有人要杀你，还要留手吗？也对，不过下手也太干脆利落了。这杀伐果断的狠劲儿，倒像是个男的，不像是个女的。少爷认识阿满吗？阿满，她是我的姐姐呢。喂，傅恒，你看，那是什么玩意儿啊？那是高贵妃的爱犬。哼，我只见过人遛狗，没见过狗遛人，真是西洋景儿啊！贵妃的狗自然比奴才尊贵，又怎么会让奴才走到她前面呢？这就是宫里的规矩。贵妃真是受宠，她的一条狗都比人珍贵。喂，你说皇上为什么会先骂鄂尔泰一通，然后却又提拔了鄂尔泰的党羽高宾呢？分而化之。啊？打压鄂尔泰，抬举高宾，分化他们2个人。简单的说，就是高宾受到了圣上的恩宠，一定会自我膨胀，而鄂尔泰一定会十分忌惮。一个党派，又怎么能容下2个首脑呢？2个人迟早会翻脸的。这就是帝王的制衡之道。你说你呀，一个女孩家，差点把命都搭上了吧？当时那种情况，我想不了那么多了。你呀，说你什么好呢？嬷嬷，我今天见过傅恒了，他说从不认识我姐姐。你还在调查此事？依照姐姐的个性，若是捡了贵重玉佩，必定会交还失主。可她却留下了玉佩，只有2种可能：一是情人，2是仇人。姐姐自有爱人，纵然被无情抛弃，可姐姐是不会轻易变心的。那就只有一种可能：傅恒侮辱了姐姐。璎珞，这话可不能乱说呀。我今日直接问他了，是否认识阿满？他说不认识，却惊得脸色都变了。凡事都讲究证据，你有证据吗？我敢肯定，他认识我姐姐。他矢口否认，难道这还不能说明问题吗？这又能说明什么问题？璎珞，你明明是个很聪明的丫头，怎么一遇到阿满的事情就变得这么失去理智呢？你好好想想，或许那个玉佩就真的只是偶然捡到，没有找到失主，无法归还。又或者
傅恒的确认识你姐姐，但跟她的死没有任何关系。若心怀坦荡，必定直言不讳，遮遮掩掩，分明心虚。唉，璎珞，你能不能不要这么固执？嬷嬷，你说姐姐丢了清白，却执意不肯说出对方是谁。这皇宫里的男人，除了皇上，就是御前侍卫。若是皇上，那变成了圣宠，没什么不好说的。那就只有宫中侍卫。姐姐外表柔弱，骨子里却刚硬。平白无故受了侮辱，一定会讨回公道。她不说，不是不想说，而是不敢说。她怕连累家人，连累爹爹和我。谁会让她如此口诀啊？只有位高权重的傅恒。他是富察氏金尊玉贵的少爷，是皇后的亲弟弟，他是皇上的亲信，将来的御前大臣，怎么敢出现这样的丑闻？这个就是姐姐被杀人灭口的原因。好，可这一切都是你的推断呀！你敢说毫无依据吗？好，就算你所推断的都是真的，那你告诉我，你打算怎么做？杀人偿命，欠债还钱，天经地义。璎珞，你不是不知道傅恒的身份，贸然行动，无疑是飞蛾扑火。你姐姐辛辛苦苦的把你拉扯这么大，难道就是为了让你去送死的吗？你呀，再冷静冷静，好好想想。是璎珞吗？进来吧。帮本宫研墨吧。是。这是内务府变卖库存的账簿。娘娘为何要变卖内务府的库存啊？六库积压了前朝多年的陈物，本宫吩咐他们发往崇文门一一变卖，所有变卖的银两全部捐到善堂，抚养那些无家可归的孤儿。娘娘，京城的善堂不是应该由国库拨款吗？国家这么大，这里干旱，那里洪水，哪来这么多银子？皇后娘娘提议新办善堂的资金全由内务府拨付，但内务府推三阻四，总说银两有限，捉襟见肘。娘娘才下令变卖库存，缩短各宫用度，筹备银两，本是一片好意，反倒惹得人人抱怨，说娘娘沽名钓誉，银子都落进了长春宫。赈济贫苦是一件好事，娘娘为什么不告诉别人，自己平白背负了骂名？善于人见，并非真善。一个人身居高位，就应该帮助贫苦的人，要竭尽全力，付出一切的救济。这本是理所应当的事。想要人人知道，做了一点好事到处嚷嚷，这并非是真的善举。
善育人见，并非真善。娘娘，璎珞读书少，就是觉得这句话非常有道理。璎珞继续帮您研墨。狗腿！明玉，本宫命你去永和宫探望于贵人的病情，是不是又推给了别人？奴才哪敢啊！刚刚从永和宫回来，于贵人还是老样子，日日以泪洗面，半夜经常惊醒，整个人形销骨立，说的我都不敢认了。皇上没有去探望吗？皇上日理万机，哪还顾得上他呀？欲求无家宝，难得有情郎。只可惜，于贵人不是懂鄂妃，又去哪儿再寻一位世祖呢？娘娘，皇上待您这么好，怎么也发出这样的感慨呢？本宫真是糊涂了，瞧瞧我都说了些什么。不过主子刚才说的话倒也没错。当年董鄂妃病故，世祖爷为她大病一场，不惜落发出家。可惜这样的痴情种，以后再也不会有了。世祖对董鄂妃一片痴情，确实值得艳羡。不过换个角度看，就完全不同了。你懂什么呀？让他说，本宫想听。奴才不敢说。说吧，本宫恕你无罪。奴才给皇上请安。皇后娘娘要是知道您来了，一定很高兴。奴才这就去通报。啊，不必了，朕找皇后说说话，你们都退下吧。是。董鄂妃病故，世祖伤心欲绝，辍朝5日，燃2座宫殿和千万珠宝，更是下令赐死30个宫人。对于董鄂妃而言，遇上如此痴情的君王，自然是幸运。可是那30个宫人，他们也有至亲，也有家人啊，他们也是活生生的性命啊。更何况世祖为了董鄂妃，置千万臣民于不顾，文武百官、寻常百姓，只怕宁愿皇帝无情。放肆！谁准你妄议世祖的？真是罪该万死！来人！请皇上息怒，是臣妾准他直言不讳，又不好临时反悔。臣妾在这儿替璎珞向您请罪，求皇上饶恕。璎珞还不向皇上请罪？奴才知罪。你刚才不是没说完吗？来，接着说，朕要听听还有什么大逆不道的话。说。璎珞。说。皇上，世祖爷曾留下一则罪己诏，提及自己待董鄂妃过于优厚，未能以礼止情，深感后悔。奴才刚刚不过是复述了一遍世祖的话。那你指责世祖让宫人殉葬一事，难道是朕听错了？皇上自然不会错，不过是康熙爷早已下令禁止殉死之刑，从此以后就再也没有活人生殉之礼了。这么说，你把圣祖爷的话也重复了一遍。是奴才嘴笨，叙述的不好，才会引起误会。哼，好，那朕问你，你刚才还说了，百姓宁愿天子无情，那又是什么意思？奴才听闻，皇上每日卯时起身，夏季天色尚明，
冬季不过也是5更刚进，当西陲用兵，有军报至，即便是夜半时分，皇上也是急召军机大臣商议。军机大臣5、6日便轮值一次，上觉十分劳苦。何况皇上日日如此，年年如此，勤政之心令人钦佩。然而，皇上忙于政务，无暇顾及后宫，嫔妃们难免就觉得落寞。可见要做一个明君，对天下、对百姓有情，便只能对妃嫔无情了。皇上，奴才蠢笨，是不是哪儿说错了？说的没错，的确是大爱无情。皇上就是勤政的明君。皇上喝茶。还不快下去，等着挨板子吗？谢主隆恩。等等，这声音，这语气，朕怎么越听越熟悉啊？朕想起来了，你就是……还不快出去跪着，别在这儿惹皇上心烦。哎，皇上息怒，璎珞这个丫头聪明伶俐，帮了臣妾不少忙，请皇上看在臣妾的面上，原谅她吧。皇后，这人我见过，1个月以前她还是个下等宫女，这不到1个月就已经到长春宫来了，还深得你的信任，可见此人心怀叵测，图谋不轨啊！皇后，你怎么能把这样的人留在身边呢？璎珞的人品，臣妾作为主子，心里最清楚，臣妾愿意为她担保。皇后，过分宽容，那就是养虎为患了。回皇上，用人不疑，疑人不用。臣妾相信她的人品，璎珞一定不是皇上说的那种人。今天看在皇后的面上，朕饶了你。再敢巧言令色、卖弄聪明，朕摘了你的脑袋。哟，哎，皇上恕罪。转过去。啊。去慎刑司领20板子啊！啊！皇上，奴才没做错事儿啊！朕让你找的人就在眼皮底下晃悠，你却发现不了，你是不是眼瞎呀？啊！她就是给神树挠痒痒的丫头啊！30。皇上，刚才20，怎么就变30了？皇上。都是你害的！我记住你了，皇上。起来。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儿了？我口无遮拦，被皇上听见了。你呀，以后管好你的嘴，连皇上都敢捉弄，小心惹祸上身，知道了吗？皇后娘娘。皇上说的话您都听见了，那个魏璎珞，趁早赶出长春宫去，免得给您惹麻烦。皇上的性子，本宫最清楚。爱之欲其生，恶之欲其死。如若对一个人有了成见，就会变得过分苛刻。魏璎珞跟于贵人非亲非故，却能挺身相救，这样的人品，实属难得。本宫是不会赶她走的。娘娘，好了，
本宫主意已定，不必多言。娘娘，娘娘，宫外传来消息，说大少爷在狱中染了戾气。朱木说让您一定想法子送银子出去。银子？我每年300两的公分，除去吃穿用度，送了大半回去啊。娘娘，清官不容易，老爷一向清廉得很，一大家子的开销用了太半儿。上回刑部去搜家，又把剩下的都给搜刮走了。如今家里山穷水尽，老爷四处奔波，想找同僚商借，无奈老爷当官时得罪了不少人，如今不落井下石，就已经算是宽厚的了。朱木实在是没有了法子，所以才会托人捎信入宫。真儿，随我去内务府一趟。娘娘，您去内务府干什么呀？申领明年的公分。走吧。贤妃娘娘，这事儿不是奴才不帮您，实在是没法子呀。皇后娘娘曾经说过，若遇急事，可提前半年领取公分，只要宫妃亲自申领即可。你为何说没法子？娘娘有所不知，如今新的总管内务府大臣高大人刚刚上任，下令要封库盘点，在封库期间，任何人不得打开库藏。便是皇上想要什么，也得等内务府的大臣和其他的管事们都到齐了，才能打开库藏。那你们什么时候才能够清点完毕呢？这就不好说了。内府库藏有银、瓷、皮、缎、衣、茶6库，全部清点完毕，少则2月，多则半年吧。你这不是拿贤妃娘娘开玩笑吗？本来就是急用，谁等得了那么久啊？娘娘，奴才也是奉命办事，请娘娘宽宏大量，宽恕奴才。你，算了，真儿，不要为难刘公公，我们走吧。贵妃娘娘说了，雪球要用最好的皮料做套新马甲，准备好了吗？哟，贵妃娘娘的吩咐，奴才哪敢耽搁？昨儿就开了库，紧着最好的皮料全都找了出来。您仔细挑挑。什么混账东西！给娘娘开库房就不行，给高贵妃就行，算什么呀？我找她理论去。算了，真儿，不要节外生枝。如今新任总管内务府大臣是高贵妃的亲阿玛，一定会多偏向她一些，也是人之常情。娘娘，雪球是高贵妃的一条狗啊！难道在他们眼里，承乾宫的主子连一条狗？娘娘，对不起，真儿该死，真儿说错话了，对不起。走吧，我另想法子。春寒料峭，你每日陪在皇上身边，有的时候寒夜里一守就是几个时辰，要多穿点衣裳，免得着了风寒。姐姐，你放心，我会格外留神。你呀，就是太不会照顾自己。天儿越来越凉了，你要是再这样，我就告诉阿玛和额娘，给你娶个媳妇儿。姐姐，好了，我知道你有你的主意，我不逼你。不过，你要是有喜欢的姑娘，就告诉我，我去求皇上给你指婚。你要再这样，我下次就不来了。知道了，走吧。贤弟告退。少爷，少爷，等一下。璎珞。少爷上回说过不得体，那现在这个距离呢，得体了吧？你找我什么事啊？这个是给少爷的。这什么？皇后娘娘老是念叨，担心少爷总是站在风口觉得冷，可是男人又不比女人，用不了小手炉，我啊就去厨房
讨了一只猪泡，然后装上热水，麻绳封口，揣在怀里面，可暖和了。猪泡？我洗得干干净净，保证不脏的。不信少爷闻闻。不用了，我不冷。少爷，你不要啊。那好吧，我回去禀报皇后娘娘，看她怎么说吧。哎，好了，我收下了，不用告诉皇后。那少爷会用吗？我会用。这样的话我就放心了。少爷慢走。多谢。富察傅恒，我纵现在不能杀你，也要出一口恶气。哎，富豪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，紫禁城的冷风还这么强啊，直往我脖子里灌呀！会吗？很暖和。暖和？嗯，怎么暖和了？喂，你怀里藏着什么东西啊？哎，让我看看。没什么。我来看看嘛。哇，还给我！哇，还给我！这什么东西啊？好暖和呀！海兰茶，还给我！你算什么兄弟啊？有好东西都不跟我分享。这东西呢，看起来没什么，不过心思却是挺巧的，不像是男人做的。快说，是不是哪个小宫女又对你献殷勤了是吧？没有，真的没有？没有。那我不还你了，借我用了，让我也暖和暖和。哎，我都快冻死了，给我，借我用一下，给我，借给我一把。兰茶。璎珞，富察侍卫在宫后水井边上等，说有话要问你。我和你有什么深仇大恨？你要这样害我？少爷，你在说什么啊？我刚才就是想跟你开玩笑，谁知道你动作那么快，真的是吓坏我了。就算刚刚那个是玩笑，那你用猪泡伤人，难道也是误会？你别动！你干什么？我帮你看看有没有受伤。不是我，是海兰茶，他抢走了猪泡，被烫伤。只要不是少爷受伤就好。就是我太心急了，电视猪泡上那个口没有封严实。刚刚少爷说的那个侍卫，没事吧？没什么大碍，只不过烫得不轻。你当真不知情？少爷，我又不能未卜先知，又如何能知道啊？也许是我多心了。少爷真的没有受伤？让我看看。别过来！少爷为何如此害怕我？我说过了，一个女子这样做于理不合。你还是怀疑我是故意的，是不是？我相信你。那就让我看看。
我真的信你了。少爷这样做得体吗？抱歉。少爷的脸好像红了啊，是不是哪里不舒服呀？我帮你看一看。不用了。少爷，猪泡里装上冰，夏天贴着皮肤很凉快的。傅恒，你可真是命大，下一回你就没这么好运了。3日换药一次，伤口不能碰水，记住了吗？知道了，太医。谢谢太医。谢谢啊。这什么运气啊！好端端的，倒霉了。谁让你抢我暖壶？什么暖壶？那分明就是火药。我皮糙肉厚的，都被烫成这个样子了。换作是你这种公子哥，那还不掉一层皮？你的意思是我不如你了？要不要试试啊？哎呀，疼啊！怪不得人家说最难消受美人恩，这种艳福啊，哎呀，受不起，不是我的。你胡说什么啊？什么艳福？人家好心关怀。好心关怀？怎么不见有人好心关怀我？喂，这玩意儿虽然炸了，不过我说句公道话，处理猪泡可麻烦了，还要用麻绳封住那个口，至少还得熬上个2个通宵吧。他这么为了你，除了芳心爱许之外，还能为了什么？胡说八道！我敢担保啊，送你暖壶的这个姑娘，肯定是看上你了。哎，闭嘴吧你！喂，你去哪儿？别走！哎，猪泡夏天再借我啊！这都挑了1个时辰了，你有满意的吗？怎么了，刘管事？你还不高兴了？奴才哪敢呢？您放心，这高大人是高贵妃的亲阿玛，咱们啊就是贵妃娘娘的家奴，这主子的狗就是咱们的亲兄弟，哪有给兄弟穿坏皮子的道理啊？刘管事，没看出来啊，你还挺会说笑的。能讨芝兰姑娘一笑，奴才总算没白忙活，不是？哎，刘管事，刚才娴妃娘娘过来干嘛呀？哦，她想提前申请来年的宫份。哦。娘娘，你想干什么呀？这些都是您平日最喜欢的首饰啊。这儿首饰再重要，也没有长寿的性命重要。你快把首饰全拿去，托人带出神武门，找个当铺换银子。娘娘，这可使不得。我说行就行，不要耽误时间了，快去，走吧。不，等等。娘娘，怎么了？这件事事关重大，我亲自去。真的？看来娴妃不是一般的缺银子，给本宫盯住了承乾宫。是。这个人靠得住吗？按规矩说，进出神武门办事的太监不准夹带，但是有门路的自然可以避开护军的眼。赵庆是前清宫里太监的头，算是实权派，他会有办法带出去的。来了，娘娘。给娘娘请安。不必了，把包裹拿去，里面东西卖了，按规矩抽取2成。娘娘的东西，奴才哪敢？你们带出宫要冒风险，这些银两是应得的。不过本宫有句话要交代：东西出你手，进了当铺，不准提承乾宫半句，更加不准
打着本宫的名头欺压商户，该多少就多少，否则绝不轻饶。娘娘放心，奴才明白。你们好大的胆子，竟敢盗窃宫中财物！人人敬重的贤妃，怎么也干起这种鸡鸣狗盗的事儿了？臣妾给贵妃娘娘请安。混账东西！你竟敢私下偷卖公物，师傅是怎么教你的？如今你全都忘了。师傅，贵妃娘娘，千错万错，都是这混账东西的错。见钱眼开，千里往义。我就瞅着他不对劲，跟着过来，才发现这么回事都是我管教不力，请娘娘恕罪。不是的，贵妃娘娘，这不是我的主意。你再不闭嘴，小心你的脑袋！贤妃娘娘，都是奴才不好，奴才一时鬼迷心窍，偷了您的东西出去卖。若不是您当场抓获，奴才可就要犯下滔天大罪了。真儿，这是贵妃娘娘，都是奴才的错，是奴才和他背着干的，跟我家主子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是主子发现异常，悄悄跟踪过来，才发现了这一切。您真的千万不要误会娘娘。真儿，娘娘，都是奴才的错，奴才罪该万死，奴才罪该万死，奴才罪该万死。贤妃，是这两个奴才背着你偷承乾宫的财物，是吗？是我们干的。娘娘，奴才知道您心地好，可是这一次人赃并获，奴才罪有应得，您就不要替奴才求情了。奴才该死，奴才该死。真儿，听到没有？看人家都有眼色，快给娘娘认罪！不是的，娘娘，他们都在撒谎。快认罪！我没罪。快认罪！我没罪。你还没罪？你还没罪是不是？快认罪！我没罪。还在狡辩，罪加一等。我没罪。快认罪！没罪。够了。娘娘，都是这两个奴才做的孽，要如何处置？听凭娘娘的发落。偷盗宫中财物，可是大罪。拉去慎刑司，打100杖就罢了。这不是我的主意，我没有罪，我没有罪，我没罪。娘娘，住手！不要，娘娘，住手！真儿没有偷盗承乾宫的物品。哦，这一切都是我让他做的。那贤妃此举又是为何呢？我手头紧，当我的首饰出去卖。贤妃呀，贤妃，你是不是糊涂了？你的首饰，你哪儿有首饰啊？那都是皇上赐你的。宫中的赏赐，我一分都未动。这些全都是我进前邸之前，我娘家为我准备的，没有一样是宫中的物品。如今是我手头紧，拿自己首饰出去换钱，又有什么不对？这要是真被人知道啊，还要大吃一惊呢。堂堂一个大清国的贤妃，竟然过得如此清贫。这么寒酸的首饰，你能换几个银子呀？这是我的事，你的事。如若真是你的事，本宫自然不会过问。
但是你应该知道，紫禁城有规矩，凡是偷带宫中的财物，就是大罪。不管是谁的首饰，只要入了宫，那就是宫中的财物。太监私带从神武门出去贩卖，这就是夹带，就是盗窃。贵妃娘娘，我的兄弟长寿在狱中重病，如今需要银两治病，逼不得已我才会拿自己的首饰去卖，绝无触犯宫禁之意。你可不可以高抬贵手，让我送首饰出去卖，就当是救人一命？我会一辈子记得你的恩德。这么说，贤妃是在求本宫了？是，我是在求你。求人要有求人的姿态，你说对吧？好，今日回发那拉书生。娘娘，跪下来，求高贵妃娘娘高抬贵手。好，贤妃都这么说了，本宫也不是不近人情。从今以后啊，我们姐妹同气连枝，互相扶持。贵妃，这是两件事，宫内争斗我从不参与，更不会。这么说，你是不会为本宫马首是瞻了？臣妾无德无能，不配相助。好吧，那本宫只能按照宫中的规矩处置了。贵妃娘娘，这些全部都是我的私人物品，算不上盗窃宫中财物，你要如何处置？所以呀，本宫就只是把夹带的这些财物毁了，以正宫规。动手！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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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贵妃娘娘，这些都是娘娘最喜欢的物品，不要啊！不要啊！这些都是娘娘最喜欢的。不要这儿，算了吧，回吧。叫皇阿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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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皇阿玛。儿臣恭请皇阿玛圣安。你是皇子，知道吗？永成，看着额娘。儿臣恭请皇阿玛圣安，祝皇阿玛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娘娘教你多少遍了啊？你是皇子，知道吗？这句话一定要会说。儿臣恭请皇阿玛圣安。儿臣恭喜皇阿玛圣官。这孩子，你再这样，额娘真生气了。娘娘，四阿哥还小，以后慢慢教就是了。还小，抱下去吧。来，乳娘怎么这么不争气？把他抱下去。是。他还小吗？都2岁的人了。连句顺溜话都说不清楚，想当初，二哥像他那个年纪的时候，都会背皇上的咏雪诗了，何等聪明伶俐。娘娘，人家说天妒英才，二阿哥正是天资过于出众，才会中途夭折。相比之下，我们的四阿哥虽说不上是大才，但身体康泰啊，将来的福气大着呢。你这话说的倒有理。哎，对了，我让你听着永和宫的动静怎么样了？
皇后待于贵人极好，据说明日还邀她去游园散心。太医也说了，于贵人近日身体好些了。这皇后娘娘也真是多管闲事。如果让于贵人生出一个聪明伶俐的小阿哥，那我们永城更没地方待了。娘娘的意思是？阿生，我看明天天气很好，我们很久都没约贵妃娘娘去游园了吧？